哎呦，哎呀，真找到幺妹嘞，左牛脑壳。幺妹，我来看你喽。哎，来喽。哎呀，来就来嘛，还带啥子东西嘛？我来抬，我来抬。不，你个女娃家家的，我来。这儿还都安逸的呀，幺妹。那是，你看我种的菜。你种的菜，你不施肥不管理，得10万。哎呀，我这钥匙哪个出来都活到嘞？哎呦，哎呀，好大，这么大一坨。你那个地方不仅远，还灶都没一个的。哎，我喊你不来不来，你要来的嘛？你硬是还在这。啊，我来骑。那儿不然吃了都黑了，都要骑高点儿，火柴好好烧。把牛头放锅里，加满青城山的山泉水。哎，先把牛头焯过水，加姜、葱、花椒，加一瓶料酒。还在耍，冒烟了，快点水开了。要得。打起浮沫。好了，花椒给我打起走了。哎，花椒给我倒着了，你个乱倒。捞出来，再洗一遍。啊，你马上抠人家鼻眼，我感觉鼻眼都在抠。再放桶里，加满水。卤牛头用了哪些香料？姜、葱、香叶、白蔻、桂皮、八角、大料、香果、炒果、白芷、干辣椒、茴香、花椒、当归。你个自贡人放这点辣椒硬是，我来。这魔鬼辣得很喽！哎呀，这个才对嘛，你那滴点儿不是。加一点盐，加生抽、老抽调色。味精、鸡精，再来一瓶香辣酱，蚝油。你是不是？你就是弄我招待客人的啊？哎呀，说那些，我现在这儿没蒸，都没出了，我都很。水开后，卤三个小时。来吧，哥，这儿走的时候把这个拿到。爷，幺妹儿，你是干嘛了的哦？哎呀，抿了一口，给尝下味道。我们把炒料的配料准备好，大蒜切片，生姜切片。洋葱切成颗颗，紫姜切成颗颗，二荆条也切颗颗。都要整在半头不落的下雨来了。哎呀，那山上就是那样子的，白天是出大太阳，晚上就要下暴雨。下次我那时候把你的刀换一把好切的了哈。够了，你是青海就吃了2碗了。光是来说话恁多，你来嘛。哎，我来就我来，你是说那些开玩笑。三个小时后关火焖一下。煮好了，你尝一下嘛。哎，其他还可以的嘛。那是。你还盐味合不合？可以。那个牛头就卤好了，捞出方盘里，准备炒料。起锅烧油，下青红花椒，把花椒的麻味呛出来，下紫姜、小米辣、大蒜、洋葱、香辣酱，倒点煮牛头的原汤，生抽、二荆条，炒香后。淋在卤好的牛头上，再给它撒点葱花儿。不晓得怎么下口的，可以再改一下刀。